一直很喜欢全红婵。细细体察这种喜欢，有对为国争光的奥运冠军的感动感念，也有对出身底层的穷苦孩子的同病相怜。这2点或许囊括世间所有喜欢的吸引力法则。我们总是被某方面远远优于我们的人照亮吸引，又对某方面和我们深深相似的人莫名亲近。昨日看了央视面对面主持人董倩对全红婵和陈芋汐的采访，更喜欢这对姐妹花，内心里亦涌动出对全红婵的另一重情感。短短20分钟的采访，17岁的全红婵不仅流露出和年龄相称的纯真、坦率、善良、幽默、少年气，而且展露出超越年龄的通透、包容、接纳、思辨、大局观。她有着底层孩子极能吃苦、极能隐忍的特质。被问及有没有累到想哭时，她说从没有因训练累哭过，但自觉跳得不好，或者被批评时就会哭。穷孩子不怕吃日常艰难的苦，但怕自己不够好，无法抵达他人的期许。他有着清晰的认知，不觉得自己是天才。被问及如何跳出比下饺子还小的水花时，他说跳好的那一刻才是天才。他知道徒有天赋是不够的，要真正把天赋与实践结合起来，变成实力才作数，而这离不开实战。他很珍惜和陈芋汐的情谊，一次次流露出对陈芋汐的温柔与依赖。这从俩人双人跳夺金后，他笑得张扬舒展，逢人就炫耀金牌能看出。也从采访中被问及夺得单人跳冠军后，他坦言并不开心，就是个冠军而已，也能看出。尤其是被问及个人夺金后，他缘何拥抱完教练，飞快跑去拥抱陈芋汐。他说他知道陈芋汐这些年多么辛苦，他想第一时间对他说你很棒。这是整个采访中最温湿人心的部分，他的至纯、至善、至良，犹如金子般珍贵，消弭了竞技体育带来的残酷比较，也缝补了人性幽冥激发的妒忌猜测。他有着鲜明却不狭隘的家国情怀，被问及金银牌之争时，他不假思索地说，谁拿金牌不重要，重要的是要确保这块金牌是中国的，因为其他国家的运动员也都想得到，只要是中国的，那就是我们每个人自己的。热泪盈眶，暗暗佩服，为他的赤子之心，辽远深切的格局中，既再次稳固了姐妹深情，又一再淡化了个人得失，令人肃然起敬。他是璀璨的偶像，还是深刻的哲人？被问到金牌之上还有什么时，他脱口而出说，还有可以做得更好的自己。金牌只是我与他人的高低较量，更好的自己却是我对自己的一再超越。他小小年纪已深谙这样的终极成长，了不起。也或许17岁出身寒苦的他，背负给妈妈看病抓药，让自己出人头地的使命，一次次把自己砸向冰凉水面时，砸出了伤痛与勋章，也练就了早慧与诚实。这样的17岁的勤勉厚实的、倾城聪慧的、温煦辽阔的全红婵，不管是跳水还是潜海，不管是登天还是种地，不管是读书还是做工，都能创造自己红花与婵娟。做得好一事的人，可做好万事。我们亲政的人事物，都浸润着我们个人的温度与深度。蓦地想到前几日，南方日报记者朱小龙在一次私下直播连线中骂全红婵白痴之事。这桩恩怨的由来是当时在巴黎赛场，有记者采访全红婵，问拿捏用英语怎么说，全红婵说不知道。记者好为人师的要亲自授课，被刚打完比赛的全红婵拒绝不用了，我不想知道。朱小龙就此说到全红婵的语言问题，在奥运村疯疯癫癫地给德国运动员展示金牌。你不可能跳一辈子水，你不跳水以后就像个白痴一样，能行吗？我追了巴黎奥运会，知道事件更为深层的真相。全红婵出身农家，没有机会读国际学校，也没有机会学英语。7岁进入体校，就开始没日没夜地泡在水池子里，为家国而战。他金牌等身，但没有郑钦文那样的条件，亦说不出流利的英语，这是事实，但遮蔽不了他的光芒。男记者所谓疯疯癫癫的，是说全红婵和陈芋汐双人夺金后，在奥运村坐大巴车回驻地。外国运动员用英语问全红婵有无拿奖牌，全红婵听不懂。身边人翻译后，
全红婵开心的直接拿出金牌，那是她和陈芋汐一起夺的金牌，是她整个奥运期间最明媚、最张扬、最开心的一次炫耀。她听不懂英语，外国人亦听不懂汉语，她回答了对方的问题，用行动和证据，何来疯疯癫癫？至于白痴的审判，更是充满了男记者自己的主观与武断。看完央视面对面采访和我上面的解析，相信很多人都会在愤慨中分辨，全红婵是个专业优秀、心脑早会的妙人。信口开河、出言不逊的男记者被央视狠狠扇了一耳光。身为深知言语传播效应的职业记者，他在直播连线中污蔑刚刚为国争光的奥运冠军，不管是从职业素养还是从大局观念，都一塌糊涂，愚不可及。他被封号、被处罚，不可惜。他给那些除了阴阳怪气根本问不出好问题的某些记者们上了反面一课。一个人要多傲慢，才会对他人璀璨的成就视而不见，吹毛求疵的对人伤害攻击。一个人要多自卑，才会觉得说自己的母语是落后，懂他国的语言是高级。语言只是工具，人心才是天道。会说100种语言，心是坏的，一样下地狱。除此之外，疼惜全红婵让我尊敬之余，更有疼惜。特别是他谈到拿了单人跳金牌，但不开心的理由是，我就想，我拿了金牌是不是不对？上一届也是我拿，这一届也是我拿。他这句话很快上了热搜，很多人宽慰他，金牌又不是发猪肉，人人都有，你自己赢得，没有什么不对。我竟然深深理解全红婵的这种忐忑不安。中学时关系要好的女同桌，是学校老师的女儿，人长得美，成绩也好。我们两个竞争年级的前2名，有时我考年级第1，她考年级第2，有时我考年级第2，她考年级第1。我考年级第1时，和她在一起会觉得很尴尬，就像做错了事，对她会有愧疚之心。她倒是落落大方，当心下次我抄你哦。她考年级第1时，我又恨自己不争气，觉得自己不配和她说话，她还是落落大方。这次我运气好，下次等你抄我哦。这种渴望出类拔萃，又觉得比关系亲密的人优秀是一种罪过的感受，在过去相当长时间里曾支配我。不好意思比关系好的同事晋升得快，不好意思赚熟人的钱，不好意思过得比好朋友好，不好意思接受亲朋好友的馈赠，甚至不好意思告诉朋友自己过得很好。后来我不再年轻，学会接纳，去一遍遍体察这种不好意思，竟然在沉重中体察到疼惜，这是穷人家的孩子才有的不配得到感。渴望变好，又怕自己配不上这样的好，就已经变得很好，仍怕自己的好会伤害到身边的人。就像我觉得考第1会伤害要好的女同桌，全红婵觉得拿金牌会伤害到陈芋汐。但真相呢？真相是我拿了第1后，女同学更加发愤图强，而陈芋汐自己也说，因为全红婵这个强大对手的存在，倒逼她技术精进很多。女同学和陈芋汐并没有觉得被伤害，出身相对富裕的他们把私情与公事分得清清楚楚。是我们出身贫穷的我们，总是把情义看得比天大的我们，万事都抹不开面子的我们，将情义与利益混为一谈的我们，在边界不清的浆糊心理中不断内耗，暗自揣测。多么想对全红婵妹妹，还有更多出身穷苦努力向上的孩子说，优秀不是一种罪过，比关系好的人好，也不必羞耻。你的璀璨不会伤害到真正的朋友，只会吸引到值得的队友。所以请理直气壮的夺冠，请光明正大的辉煌，请眉开眼笑的骄傲。你这么努力的翻越千山万水，当然配得上坐享这满山繁花。麦河村修缮了路灯，拓宽了马路，地面铺上了沥青，就连主路的红砖也被油漆统一刷成黄色。和全红婵一样，她的家人面对媒体也不再害羞拘谨，提起女儿时，父亲全文茂满脸骄傲，失败了就鼓励，成功了更开心。自全红婵巴黎奥运会夺冠，麦河村便再次喧闹起来。这个位于广东湛江市麻章镇西北部的村庄，面积8.6平方公里，
村民大多姓全，以种植甘蔗、水稻、蔬菜及火龙果为生。3年前，这里的人们对跳水并不了解，全红婵一家也并不特殊。村民只知道全父运动能力过人，家里满墙都是运动类奖状。而全红婵跟所有孩子一样，喜欢与同龄人一起在村里嬉戏，在家门口跳来跳去。后来，这个瘦瘦小小的女孩消失在了村民视野。直到2021年，她站上奥运会的最高领奖台，人们才后知后觉，逢人介绍时也多了一个头衔：我是全红婵的老乡。那一年是麦河村的第一次爆火，人潮涌入村庄，企图窥探天才跳水少女的成长足迹。全红婵家则对外低调，院门关闭，父母搬去果园暂避风头。可这仍挡不住粉丝的热情，有人坚持趴在他家围墙或铁门外向内张望。村民也见证了网红的疯狂，没日没夜直播，影响老人家休息。渐渐的，热度消退，这个村落不再人来人往。偶有游客、粉丝来村里转转，村民们都耐心指路闲聊。随着2024巴黎奥运会到来，麦河村又迎来了人潮。上一届东京奥运会比赛时，村里曾组织村民在祠堂前的广场上观看直播。今年担心承担能力过载，并未组织相关活动，但还是抵挡不住热情的人们。有村民记得，在巴黎奥运会女子单人10米跳台决赛那天，有许多外地游客聚在全红婵家门口，用手机观看直播。后来，村民们索性关掉电视，走出房间，与游客们一起拿着手机为全红婵欢呼。全红婵在巴黎奥运会拿下2枚金牌后，村口全是宗祠，全家门口竖起了冠军海报。来来往往的游客比耶、比心或摆出全红婵经典的拿捏手势拍照。村里将几片空地改成停车场，警察、志愿者、保洁维持秩序与卫生。变化最大的当属全家门口，自发形成了一条小吃街。本村和外村商户聚集在此，架起3轮车或摆个桌子售卖各种零食商品。有主播直播5天涨粉5000，雨中的小吃摊人气不减。游客则来自不同的地方，有些是隔壁村村民，趁着下班休息赶来尝试小吃，凑个热闹；有些跨越大半个中国赶来，在旅途中顺路或专程目睹冠军家乡的风采。村民的生活因游客的到来日益丰富与便利。这里本只有一家小卖部，而如今小吃摊位有80-90家。在小吃街内一家雪糕摊位旁，一块我在麦河很想你的路牌吸引路人合影。摊主全夏阳化名向九派新闻介绍，这是他与几位朋友定制的网红路牌。路牌之前放置在池塘边，因全红婵家门口人气最旺，全夏阳用3轮车将路牌转移到小吃摊，还购买了氛围灯。小吃街上的路牌，村民经过摊位时会用本地话与他寒暄2句，全夏阳也热情地回应，推3阻4拒绝收费，偶尔还会请聊得来的游客吃雪糕。他毕业于中国戏曲学院导演系，平时在北京工作，忙于拍摄网剧、纪录片等。因工作灵活性较大，工作前期筹备结束后，他了解到妹妹在村里摆摊，忙不过来，便回到家中帮忙。运动基因强大是全夏阳对全红婵一家的印象。他称，全家现有多位运动员，弟弟妹妹跳水，堂哥堂弟划帆船。我在村子组织多次篮球比赛，10个队员里有6-7个是他的家人。全红婵老家的邻居即将读6年级的韩寒，化名这几日也忙于摊位。他告诉九派新闻，小姨在小吃街经营手打柠檬茶，是那里的第一批店主。他本来在外地工作，被妈妈叫来一起摆摊。韩寒时常过去帮忙，现在学会了做柠檬茶。小吃摊的出现改变了韩寒一家的作息时间，原本晚上10点前入睡的一家人，现在一般11点后才会休息。韩寒有时也会因游客太多而苦恼，但更多的是欢迎。小吃街的出现让买东西更加方便，他喜欢现在这样人来人往、热闹的村子。韩寒小时候与全红婵一起玩沙包、跳皮筋，和全红婵弟弟更为熟人。他还曾帮其他朋友要全红婵的签名，也与朋友炫耀全红婵是我邻居。2022年，
韩寒在麦河小学读书时，曾看到全红婵来学校给弟弟送饮料。当时有几个人去找他要签名，大多数人只是看他一眼，不会围住他打扰。他补充，如果索要签名，全红婵都会答应。麦河村村干部全自华告诉九派新闻，麦河村这段时间很热闹，中午和下午游客较多，晚上11点左右游客才渐渐散去。白天外地人多，晚上湛江本地人居多，估计每天人流量有几千人。麦河村十分欢迎各地游客们前来参观打卡，未来将考虑继续拓宽主干道和停车场，让小吃街更加规范。对于全红婵及他的家人来说，3年来的变与不变也在悄然发生。在东京奥运会横空出世的全红婵一跳成名，承载太多的期待。实际上，成功的背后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在巴黎奥运会备战采访中，全红婵多次提到身高和体重的快速增长，给她带来了许多困扰，动作越来越沉重，回不到年轻的感觉了。她的主管教练陈若琳说，全红婵有段时间每天都在为 207C 只跳水运动中向后翻腾3周半抱膝受折磨。要想克服身体发育的影响，唯有更加刻苦的练习。这些被全红婵的双人跳水搭档陈芋汐看在眼里。他说，全红婵非常刻苦，总是最早来，最晚走，对动作细节反复不断打磨。好在如今种了一个周期的奥运果实，终于迎来了成熟的时刻。也有很多人发现，曾经那个在镜头前胆小的女孩也愈发开朗外向。女子双人10米跳台比赛后，全红婵拿着金牌，比起拿捏手势。和滑雪冠军谷爱凌见面后，她又是贴贴又是抱抱。做客王冰冰采访间时，她模仿陈芋汐的拍照动作，逗得在场所有人大笑。她家人在面对媒体和公众时也不再拘谨。如今全副看着远道而来的游客，主动拿出家乡的特色月饼邀请大家品尝。不变的是，他们依旧靠这片土地生活。全副忙于在果园和农场劳作，种植水果。大哥全晋华这几年开始做3农主播，带货本地产品。这么多人关注你们，压力大吗？记者提问，这有什么？做好自己的事，孩子永远是我的骄傲。在亲戚们的谈笑声中，全副摆了摆手，笑了笑。全红婵被所有人低估了。看完昨天央视面对面对全妹的专访，这是我最大的感受，也是对最近她再次深陷风波的一个很好回答。奥运史上最年轻的3金王，打破世纪纪录，蝉联2届冠军，顶着无数的光环与荣耀。对于冠军这2个字，17岁的全红婵是怎么理解的呢？他说，冠军而已。这个而已，不是对那枚金牌的不屑，只是因为他觉得自己还可以发挥得更好。金牌之上的全红婵不想和任何人比，只是想做到自己想成为的那个样子。我想成为我自己。别人笑他太疯癫，原来只是别人看不穿。人人都夸她是天才少女，她对这个词有自己独到的解读。把训练做好了那一刻才是天才。哪有什么天才，不过是一遍遍练出来的。全世界惊叹的水花消失术也是一遍遍摔出来的。拍进水里，痛得像很多蚂蚁在身上爬。外界都说他大大咧咧，第一次听见他内心真实的声音。看我非常乐观，但是都憋心里。他坦诚自己2届拿冠军，没有特别开心。不是对自己不自信，而是敏感的他会考虑到战友也一直很辛苦。他坦言自己也曾非常在意外界的看法，害怕自己做不到，后来努力逼自己转换思维，才慢慢想通。把这些东西都抛开，就算输了我下次还可以再来。整个采访一问一答，流畅自然，没有华丽的词语，没有冠冕堂皇的话术，但不难看出全妹的真诚真实，成熟自律，感恩善良，还有谦逊冷静。虽然18岁不到，但他有逻辑，也有他自己的思考。你看，不是这届00后冠军喜欢整顿采访界，怪只怪有些记者的提问实在太过没水平。最让我意外的是，谈到既是队友又是对手的陈芋汐时，记者问到金牌只有1块，全红婵很坚定，哪个得了都是自己得了，
哪个的都不重要，最重要的是，你要确保这一块是中国的，你才更开心。你以为别人大大咧咧，别人只是大智若愚；你以为别人毫无口才，别人只是不想太露锋芒。如此格局，如此清醒，如此通透，打的不仅是那些沉迷拉踩、畸形饭圈粉丝的脸，还是这几天把全红婵教育上热搜的那位大记者的脸。奥运健儿们在国外拼尽全力，一心一意为国争光。有些人在意的是什么呢？全红婵不漂亮，全红婵进不了豪门。我是无论如何也想不明白，为什么总有人把目光投射到女运动员们的长相和归宿。全红婵不够美貌，但赢在青春活泼可爱。全红婵进不了豪门，但这么多荣誉加身，人家自己就是豪门。更无法想通的是，奥运健儿刚回国没多久，一位知名记者，一个公众人物，在直播中对一位冠军公然说出下面的阴阳怪气。他疯疯癫癫给德国运动员展示金牌，你不可能跳一辈子水，你不跳水以后，你就像个白痴一样，能行吗？疯疯癫癫、白痴，这些词语用来形容任何一个人，都充斥着满满侮辱。更何况他评头论足的对象是全红婵，17岁的花季年龄，活泼自信一点就是疯癫，将来不跳水了就是白痴一样。朱大记者有他自己的奇葩逻辑，从一个贫苦农村家庭走上世界舞台，全妹以后的路还很长很长，这一路他在不停成长。以全红婵的刻苦、坚韧和毅力，我们也有理由去相信，将来无论去做什么事，他依旧可以闪闪发光。每一位运动员背后都忍受着绝大多数人无法忍受的孤独与辛苦，他们不是容不得其他声音，但你的评判一定是得建立在尊重之上，你的用词起码对得起自己记者这个称呼。更无语的还有一点，全红婵现在也开始学英语了，她也意识到这个东西了。话里话外一派好为人师，你把英语学好才是一个完整的人，你能一口流利英语和别人交流才是真的优秀。会说英语的人不计其数，三金王全红婵却只有一个。全世界都开始说中国话了，还有人坚信不疑，会说英语的人才等于有文化、见过世面，可悲又可笑。17岁的全红婵未来可期，居高临下的记者一览无余的却诠释自己的浅薄无知。世界上很可怕的一件事是什么呢？不是批评别人，而是随心所欲，按自己的标准，在自己的理论里攻击别人的人生。成功惹众怒的朱大记者就是后者，可能经常接触国外采访，英文是他必备的技能，于是他便把会说英语归结于有文化，把能和外国人侃侃而谈当作见过世面。可会说英语从来不是所有人的头等大事，中国又有多少人不会说，甚至从来都未曾学习过、接触过。一位同样做过记者的网友谈及自己对这起事件的真实感受，当记者久了，永远在记录别人的生活，对生活就失去了参与感和实感。评价别人是容易的，也是过于轻易和武断的，却忘了道理是抽象的，但每个人都是有血有肉的，像极了虚浮于这个世界的一群人。习惯了灯红酒绿，看惯了热闹繁华，便以为大家都是。更可笑的是，在他们的系统认知里，只有喝过星巴克、吃过米其林才是有品位，只有坐过飞机、住过5星级酒店才算见过世面。坐在自己那口井里，他们看不到别人的世界。所以有人没吃过海底捞，在他们看来很震惊；有人没坐过地铁，在他们看来是离谱。揣着优越感，以为自己是全世界最见过世面的人，殊不知自己早成了坐井观天里的那只蛙。困在自己有限的认知里，他们也看不见别人的辛苦付出，更从来看不见别人的不易和苦难。所以一辆拖拉机在凌晨撞上一辆挂车，15人不幸遇难的悲剧下，也不缺风凉话。为什么要坐拖拉机去，不能开车吗？为什么要这么早啊？等天亮了，能看见路了再去不行吗？他们不知道，也不愿知道。遇难者大部分都是周边村子里的村民，
凌晨3点起床，他们是要一起去离家20公里的地方采摘万寿菊。世界很大，多的是我们看不见的人生，也多的是我们无法理解的生活。戒掉好为人师的毛病，停下随意批判指点的键盘，放下自己无处不在的优越感，不在别人的苦难下张扬自己的幸福，不在别人的缺失下炫耀自己的拥有。当你总能保持心底基本的善良，总能记得尊重2字先行，才是真正见过了这个世界的千面。大家认为陈玉熙跟全红婵2人的外貌谁更引人注目呢？其实2人都是10几岁的年纪，都是处在人生风华正茂的阶段，怎么看都是好看的。一个人的容貌是可以改变的，世界上好看的太多了，但一个人的气质跟气场却是独一无二的。我们今天不聊别的，就聊聊这2位小姑娘谁更具有吸引力吧。大多数的网友都是非常喜欢全红婵的，确实全红婵长得很有富相，仔细看她的脸型跟眉眼，你会觉得很舒服，属于典型的耐看型。当然，她的长相不能跟明星做比较，但她在赛场上表现出来的个性跟气质会让你觉得很特别。每当看到她站在跳台上展开双臂，我都能联想到一只雄鹰即将展翅高飞。当然，他本人的性格是比较低调的，身为奥运冠军，受到全国老百姓的热烈追捧，他却不骄不躁，如此的低调且不张扬。试问几人能做到？这种独特的气质也使得他的气质更具深度，而台下的他给人的感觉跟台上判若两人，活泼开朗又自带搞笑卖萌，真是让人百看不厌。这个农村走出来的小姑娘在台下是如此的接地气，无端令人感受到无比的亲切跟温暖。她与队友和台下观众互动中，你能充分感受到她的真诚跟亲和。这种气质在跳水界绝对找不出第二人来。那陈芋汐呢？陈芋汐的外表比较高挑，在成